大家好，我是老王，一个专注硬盘数据恢复 UP 主。都知道今年 AI 大模型全面开花，随之而来的就是用户对海量的训练数据如何存储的需求，所以硬盘的价格暴涨。作为数据恢复的从业人员，我深切地感受到了市场变化。为什么？因为现在的数据恢复它的底层逻辑变了，以前都是师傅这个硬盘坏了，数据恢复要多少钱，现在客户不光要恢复数据，还希望捎带能够把硬盘修好。要知道，搁以前基本都是保数据，那硬盘的死活根本没人在乎，甚至现在出现了大容量企业级硬盘的用户说他不需要数据恢复，师傅这个硬盘你能修好能继续用就可以了，反正这个盘里装的也不是什么正经的数据。以前的业务核心是把数据救回来，现在慢慢的呢也把硬盘当回事了。所以今年我做了很多硬盘维修的活。那对于什么样的硬盘能修，什么样的硬盘不能修，正好今天我来分享一下我的经验，顺带的也聊一下氦气硬盘的一个数据恢复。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本期呢我们只谈希捷的企业级硬盘，没错，就是银河。以前聊了很多关于硬盘固件损坏的案例，那这一次我们主要关注磁头坏道的问题，也就是硬盘的磁头坏了，已经产生了一些坏道，这样的硬盘能不能够做数据恢复？那在深入了解以前，我们先听4段录音。这几段声音的区别呢，非常的明显。第一段好硬盘的启动录音是非常的平顺，盘片的转速呢是逐渐的升高。第二段在硬盘启动的末端，硬盘的磁头呢还没有完成定位，有明显的反复的一个敲击的声音。那第三段几乎没有盘片转动的声音，只有一个报警声，硬盘呢是压根儿就没有启动。第4段最炸裂，这个声音明显是磁头和盘片已经发生了摩擦。这4段录音呢，实际上是对应了硬盘磁头的4个状态。硬盘正常工作的时候呢，磁头是平整完好的，出现异响的时候，磁头就会发生一些细微的变形。如果硬盘启动的时候完全没有转动，但是又发出嘟嘟嘟的声音的话，这个就说明硬盘的磁头可能卡在盘片上。最后一次通电的时候呢，磁头没有正确的归位，没有回到起落架上。如果你听到的是砂轮机的声音，那不好意思，这个磁头基本上就已经完全变形了。这张图可能不是很明显，这个图够明白了吧？直接入图就可以了，根本就没有修的任何价值。稍微总结一下，就是对于通电后异响非常明显的硬盘呢，基本上维修价值都不是很大，而且呢，它的数据恢复呢，大概率是需要开盘处理的。那是不是说磁头一旦出问题，盘就一定报废呢？现在我拿2个数据恢复的案例讲解一下。第一块硬盘是希捷 X18 的银河，容量 16TB， 一共17个磁头。客户反馈的是接到电脑异常的卡顿，无法顺利读取到数据。一般这种情况下呢，就不是固件故障了，多半就是有硬件问题。那我们先来听一下硬盘的录音。这个盘通电非常平稳，盘片转动是平滑上升，没有杂音的。这种情况下无法读取数据，很有可能是某一个或者几个磁头有性能下降的问题。准确定位到底是哪一个，就需要对硬盘的 BIOS 进行一个解锁的操作。那拆电路板比较麻烦，一般现在的操作都是用顶针。解锁获取到硬盘的固件信息以后，我们顺便看一下这个硬盘的 Smart 表。从分配的扇区有285个，待映射和无法修正的扇区有1187个。说人话就是这个硬盘的坏道非常多，所以这个硬盘只要接入到电脑就会异常卡顿，因为电脑会持续对硬盘的分区表进行一个扫描。在数据恢复设备中，硬盘的分区展开还是比较顺利的，但是这里已经检测到有坏道了。
我们在做拷贝的时候呢，黑色的点就是坏道，绿色的点就是正常读取的扇区。这边拷贝停住了，鼠标挪上去可以发现是16号磁头分管的区域这个地方读不动了。我们通过数据恢复设备关闭16号磁头，可以看到拷贝的速度回到了20-30兆每秒。一旦重新开启这个16号的损坏磁头呢，又会遇到无法读取的问题。所以这个硬盘实际上就是由16号磁头损坏引起的数据读取不畅。关闭16号磁头就可以提取到其他磁头的数据。如果要修好这个硬盘呢，也只需要屏蔽掉这个坏头就可以了。第二个案例还是细节的X18容量是16TB， 但是总磁头数呢是18个，比刚才那个盘要多一个磁头。还是一样，先听声音。这个启动声音就不是很正常。说实话，一开始声音还能听下去但是到中段的时候就开始敲盘了。但这个异响敲盘的声音又不是一直持续，过一会儿盘又平稳转动了所以这个磁头像是坏了，好像又没坏。这种一般就是复数个磁头不行了，也就是刚才那个盘是一个磁头不行，这个盘可能2到3个都读不了这是一个比较常见的情况。但是呢，负责启动的这个主磁头它还是有一口气在的，所以呢还能磕磕绊绊的完成初始化。同样我们接入到数据恢复设备上看，3号磁头读取的时候呢就是一个卡顿状态。关闭之后呢，我们读4号磁头依然是卡顿，接着关闭4号磁头，马上读取就变正常了。现在我们打开4号磁头又不行，这就说明连着的3、4、5三个磁头呢都不行。数据恢复呢在不开盘的情况下大约会损失3/18的数据。这个时候就有好奇的朋友可能会问，既然都知道磁头有问题，那为什么不直接换磁头呢？我觉得这个问题呢我不太需要赘述，大家应该能在评论区找到答案。我是爱金主老王，您隔壁的数据恢复工程师，咱们下期见。